是忽然间才惊觉了哈，发现我很多的戏没有办法去承担，开始在思考这个问题。当我的年纪已经过了50之后，那你怎么样面对你还要继续的工作跟生活？我的意志力比筋骨还硬哦，每次受挫，每次都站起来。除了用意志力以外，我更要去注意我的健康，好好的休息。而伸展很重要，还必须要走路、散步。今嘛虽然还可以当上台耍大刀、演武戏，但是50岁了后，演武生的时候，我要特别担心碰撞。除了饮食中会多补充蛋白质，也会特别补钙来照顾骨骼。我既然这么爱表演，那我就要让自己保持最好的状态，永远站在舞台上，让观众看到。肌肉、骨骼、胶原蛋白三者都不好，才能继续强韧感动。活到老，演到老，观众都说好。平力乐活强力钙，三效补充才够力。